这个是和秀相貌拼秀的多功能一体机，都是微电脑控制的，微电脑多种模式可以选择切换的，这个是首页，现在选择是相貌模式，还有这个可以分批计数的，这个数量可以设置的。我像这个分批计算的话呢，你10个或者20个，它到了就自动报警的了。我们现在来设个2个来试一下。现在这个里面，这里是设置那个多少个？我设2个。它刚才有的。现在我们先用那个上网模式，上网模式来试一下。上网模式第一步动作，开始，这个是定位，第一步，这样子的话，它风啊什么都不会把它吹走了，然后把这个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安全开关，如果手在里面啊或者什么，它不会压下来的，这个是上木的，继续做下面一件，来做一件，这个第二件，刚才那个呢，就是。因为这里有多个开关，刚才我们选择上帽模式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个脚踏可以，2次动作都可以用脚踏的。这里我们也做了一个专门是用来定位的开关，这个开关的话，按这里跟脚踏是一样的。这边一个是急停开关，急的按到有什么，紧急情况下按下就可以了，按那现在。这个再按也没有用的了，再按也没有用的了，那就是下一步，接下来就把这个衣服拼上去。那个平肩的拼绣的做法跟这个一样，道理也是一样。第二个动作就用那个脚踏来启动了。把那个多余的料自动的切掉了，切出来很平整了。等一下再拍那个效果，继续接下一步。那这个我们刚才用的就是上帽模式的，这个多功能模式做什么都可以的。我现在切换到多功能的模式这边来，多功能的模式。我们也是做一件上帽跟拼绣那个平肩的拼绣是一样的，那这个也是可以。这个模式的话，第一步定位的就一定要用这个开关了，或者是到时候接一个脚踏的也可以的，这个还是上帽的动作。第二步呢，就直接用脚踏来启动了，就不需要按这个按钮了。第二步的话，就把它封起来，那个动作完成了。那一到设定的数量，它就自动报警了，提醒你要打包了。这现在我们来做那个和绣，就一个动作就行了，不需要定位的，一个动作都是用脚踏来启动就可以了。这个是多功能模式，和绣的，那就直接启动，这不需要按这个了，那一步就可以到位，封切完成，封出来的效果也是一样的，都没有磨边的，很整齐的。再合个绣，再来合绣，这个是合绣的。
核秀就是肩膀位那个那条线那个核秀那里。那这个，那如果手放到里面的话，它是压不下来的。这里有个感应开关的，这个就是肩膀那部分的核秀。那到了产量，它会自动提醒。这个风切出来的效果很平整。那个上帽拿那个帽子那个地方来拍拍。这个风出来几层的地方啊都没有问题，几层的地方都很拉一下。封得很紧，切边也很整齐，很漂亮。OK， 穿起来，我拍。那这一件雨衣现在就成型了，啊。从头到尾都是核秀啊，拼肩啊，肩位啊，这些啊地方啊，都是我们这台机做的。这个是多功能一体的，种出来的话很漂亮。这个产量的产能的计算分批那里可以设置零，零的话呢它就不会报警的，零的话它就是显示多少就多少，这些就按照这里它就会清零的了，要把这个产量清零就清掉。这里自动手动就是这也可以切换了，这个是跟那个手按开关跟脚踏的自动手动这两个模式，多功能模式就什么都可以做的了。一般来说如果是分开工序分开的上帽的时候就专门是上帽，那就选那个上帽模式，因为这个操作方便得多。这个多功能的啦，就一个人做几个动作，好像上帽啊、拼绣啊、合绣啊都一起做的时候，就挑这个模式，然后切换。这些料落的料呢，都集中到下面来的时候。搞个纸箱啊或者什么收集起来就可以了，那些料都是往后面掉的，自动切料的，自动切边的。